好，我们继续啊。我去，这边现在风大了啊。这也叫十四公区，前方村镇了啊！解除慢行车道，感谢提醒。哇！白色的牛啊，4475，现在海拔4130。刚才看了一下墨竹公卡的那个海拔大概是3800多，嗯，我们现在海拔是4119，还得往下下两百多嘛哈。这边也是起伏路哈，起伏路的话，但是海拔总体往下走啊。4476，现在海拔4115。哇，右手边高速。
哇，前面的山啊，先到这儿，这段，牦牛，咦。